朋友们好，黑哥来了啊！看看我的新发型是不错，是不是？你说最近网上不有一首歌说老火了吗？那歌怎么唱的？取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明月人世间，晃呀晃。老铁啊，那首歌叫啥名？那首歌是不是叫大风吹？哎呦我的天，心别慌，手别抖，此时此刻擦着手机镜头，咱开始拍快手。那歌不叫大风吹吗？瞅瞅这大风吹，大风周了。哎呦我的天，刚周着，哎呦我的妈呀，那黑头俩整的，哎呀，瞅瞅，瞅瞅，你看这大风吹，这大风吹吧，这水稻户就怕大风吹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整不好这大棚就给你干毁呀。黑嫂说快点的吧，呐，你心不慌手不抖也不行啊，一会儿风大说不给你干碎了。妈，问题不大，撸一句疼。你说这蓝天白云的，你说这老丁就大风吹，你这有一年啊，就插完秧，那家伙大棚没撤，嗷就干碎了。说这家可下狠茬子了，再插完秧高低第一件事就撤大棚。今天嘎嘎又中招了，嗷又周了。我不知道呢，那是邻居家嫂子给我打电话说：“黑哥干哈呢？你呢？大棚都周了你。”打两口，老大了。黑嫂在那压着呢，撸半天撸不下来，北头没周，你这扯不扯？这就水稻户啊，老铁们，那你咋整？是不是？那关键时刻，我这黑哥也得给你们拍个快手啊，要你们看啥呀？这大风整不了，你领一边就先压着吧。行，一会儿我整。黑嫂上那边还得补苗去，看来这苗这边的夹子都没撒呢，我这还得整车里，因为这大风一会儿就抽干了，就干不死。然后我这小油兔还在这飞呢。哎呦我的天，老铁啊，黑哥跟你们说多少回啊？此生你要不种一回水稻，你真得后悔呀。行了啊，不跟你们说了，开干。